公主，公主要杀我，我绝不躲闪。李敏德，枉我日等夜等，等你回来，你一回来，就是让我嫁给你傅寒。李敏德，我看错你了。我从未想过要你下嫁柔然，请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一定能想到办法。你不要再骗我了，我看透你了。我对天发誓。 王子找咱家所为何事啊？是这样子，贵帮与柔然交好，日后免不了要劳烦大人，还请大人多多相助。只怕咱家位微言轻，帮不上王子什么忙啊。王子，这是何意？实不相瞒。 原烈有一事相求，还请大人千万不要推脱。圣上已经选定上古公主与柔然和亲，只是我傅寒喜欢善解人意、温柔贤淑的女子，公主她年纪尚轻，涉世未深，恐怕与我傅寒有诸多的不合。我更担心的是，会影响两方的交好，所以还希望大人在圣上面前。 替原烈进言，这大人也不希望公主嫁到柔然，对吧？如果能保全公主，大人也算是为圣上尽心了。您说是不是？哼，说的也是。如此，咱家就先谢过王子了。至于事情能不能办成，还得看公主自己的造化了。是，有劳大人。 常如，哎呀，常如，常如，你不是跟我说，你将会成为南安王的王妃吗？我怎么听说南安王要娶那个什么柔然来的什么公主啊？本来这个王妃我十拿九稳，可没想到忽然杀出一个联姻公主。皇子之中，只有南安王还未娶妃，这是圣上的旨意，南安王也无可奈何。哎，那你怎么办呀？你就只是个侧妃呀。 常如啊，这将来的事情啊，谁也说不准。万一南安王不能登基，你就只是个妾室啊。再加上对方是个公主，你将来的日子会很难过的。你一定要想清楚啊。夫人小姐，元烈王子和李未央来了，老夫人请你们过去。真是世事难料，曾经一个不起眼的养子，竟然摇身一变变成了柔然的王子。就算他再厉害，也就是个柔然人。 在大魏，他什么也不是。而且他迟早是要回去的。走吧，我们瞧瞧去。我倒要看看这个柔然的王子有多么的了不起。哼，孙儿给祖母请安。哎呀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谢祖母。敏德呀，你现在是王子了。
我怎么敢受王子的礼呢？你们俩呀，今天一起回来看我，我已经很高兴了。敏德能有今日，多谢老祖母和娘的教诲，这份恩情敏德永不忘记。嗯，二哥现在是王子了，这出手果然是气派。祖母，怎么不见大伯父啊？哎呀，这大伯父无端被罚了俸禄，他想见你才怪呢。昌喜呀，不许乱说。敏德呀，你不要把昌喜的话放在心上。这官场上啊，升官降职都很正常，何况他只是被罚了俸禄，也还算好。哎，未央啊，快过来过来，让祖母好好看看你。快过来。祖母，哎呦，清瘦了，宫里的生活很辛苦吧？祖母不用担心，未央一切都好，倒是祖母和母亲一定要保重身体啊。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和你祖母都很好，就是总也见不着你，心里想念。哟，这一大早就听见喜鹊叫喳喳的，我就知道有喜事。你看看，果不其然吧。哟，这真是敏德呀。哎呦呦呦呦，你瞧瞧这浑身上下的派头，成了柔然的王子果然不一样了。哎，你还是那么不爱说话呀。二姐，二姐，你回来了，这回可得在家里多住几日。这可如何使得？这次要不是和敏德一起，恐怕都没有机会回来。真可惜。祖母，敏德有个请求，敏德想给娘上炷香。好啊，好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未央啊，你也一起去吧。嗯，谢祖母。敏德回来了，不管敏德以什么样的身份回来，在我心中，娘永远是我的娘。三婶儿，二弟回来了。现在的他既成熟，又有出息，并且他一切都好，三婶儿可以放心了。如今二弟衣锦还乡，三婶在天之灵也应该很高兴吧。我宁愿用我这个王子的身份来换我母亲的平安长寿，只可惜子欲养而亲不待。也许这就是人生的无奈之处吧。对了，你真的忍心让九公主当你的母妃吗？我绝对不会同意这件事情，我必须想办法阻止和亲。可是皇上已经答应了和亲，你有什么办法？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对了，我想问你，为什么拓跋浚会娶李长乐？枉我以为他会给你幸福，没想到伤你最深的就是他。其中有很多复杂的原因，不能怪他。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替他说谎。好了，我们不聊这些了。对了，敏德，有件事情我还需要你帮忙。什么事？是关于长如。长如？王子回来了。有事吗？
王子可是去了尚书府。对啊，那又怎么样？王子该去的地方也去了，该见的人也见了，接下来是不是开始筹划可汗交代的任务？王子可不要忘了和可汗的约定啊。我自有分寸，属下只是提醒王子一句。天色不早了，王子早些休息吧，属下告退。朕今天在此设宴欢迎各位使者，各位请随意畅所欲言，千万不要拘束啊。谢陛下。安乐公主，本宫让浣衣局准备了几件新衣裳送给安乐公主，请安乐公主挑几件中意的吧。收下吧。近日本宫特意请了平城的贵女和大卫公主们作陪，希望能让安乐公主愉快。未央，别走，留下来陪我。既然陛下和娘娘都这么说了，那安乐就失礼了。南安王殿下是此次和亲的人选，不知殿下对和亲仪式有何看法？和亲有益于两邦交好，让大卫和柔然的百姓共享和平，休养生息。本王能为大卫和柔然尽力，荣幸之至。男子固然名利双收，可女子呢？远嫁他乡，举目无亲，各种委屈谁人想过？两邦交好，方法有千万种，为何偏偏拿女子作为交易？和亲之策自汉已有，更有昭君出塞传为美谈，安乐公主怎能和交易相提并论？历代和亲都换来边境太平，行之有效，我朝用和亲之策也理所应当。汉皇和亲匈奴，匈奴几叛几逆，反复无常，南安王殿下当真以为和亲是有效之策？看来这个安乐公主真不好对付呀。安乐，不许放肆。臣疏于管教，还请陛下恕罪。朕有言在先，大家可以畅所欲言。南安王殿下，您还没有回答安乐的问题呢。有什么好回答的？送上门来和亲的又不是我们。你是谁？本公主是上古公主拓跋迪。哈，原来你就是要跟我富含和亲的拓跋迪啊。安乐。那又怎样？安乐听说魏国治下，鲜卑人与汉人融合，学习了不少中原的文化，想必大卫公主定是精通中原文化的才女了。哼，那是当然，我们皇家儿女自幼知书达理。既然公主这么说，那安乐倒是有几个问题想要向公主讨教，不知公主是否乐意啊？安乐，不要太过分了。陛下宽宏大量，想必不会计较吧。蝶儿，你就陪安乐公主玩玩游戏吧。好，本公主就好好指点指点你。古语云，风马牛不相及，请问公主殿下，此话作何解释？这有何难，风马牛不相及就是说两件事物之间毫无联系，就像是古代的楚国和齐国，这两地相距甚远，就算是马和牛走失了，也不会走到相互的境内。正是。大卫和柔然何尝不是风马牛不相及，为何非要千里迢迢跑来和亲不可？安乐公主此言诧异，虽然大卫和柔然距离很远，但和亲之后可变成朋友。朋友？说到朋友，安乐还想请教公主，朋和友二字有何不同？朋友有什么不同？
还请公主为安乐解惑。连这个都不知道，本公主就好好教教你。周礼有云，同事曰朋，同志曰友，一同求学的男子之间可以称作朋，而志同道合者便是友了。好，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啊。等等，来而不往非礼也，怎么光是你们请教啊？我也有问题想问安乐公主啊。安乐公主，你可听好了，千万不要给你们柔然丢脸啊。本公主也不想为难你，就问你一个简单的吧。都说意见不同叫做意见相左，可是为什么是相左而不是相右呢？这个问题的刁钻程度跟安乐公主比起来可不遑多让啊。啊，怎么不讲话了？刚才不是很能说吗？第一个问题就把你给问倒了呀。蝶儿，快揭晓答案吧。回父皇，一般来说人的右手比左手灵活，右手给人一种灵巧帮助的含义，而左手往往给人一种笨拙违逆的感觉，由此啊引申到人们观点上的不同，就产生了意见相左的说法。阿乐公主，你可明白了？你别得意，你那些话根本就是旁边那个宫女叫你说的。安乐，臣代安乐向陛下请罪。好了好了，只是个游戏而已嘛，何必太认真呢？谢陛下。来人，赐酒。你这个安乐公主性格刁蛮，臣妾担心她在宫中还会再闹出什么事来。既然柔然王氏跟李家颇有渊源，朕就特准高阳王妃李长如自由出入皇宫，多陪陪安乐公主。是。未央，谢谢。未央，今天可真亏了你，不然我可就糗大了。公主帮过我这么多忙，这点小事儿又算什么？未央，刚才真是大快人心呢。九妹，你可要好好谢谢未央。那当然，倒是你遇上这么个刁蛮任性的公主，你可得好好想想办法杀杀她的威风，不然以后可有你受的了。你还不是一样？柔然王室复杂，你嫁去那边可要时刻小心了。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我先走了。这件事情真的没有办法改变了吗？照九公主的性格，嫁到那边的话一定会吃苦的。王孙贵胄，尊贵荣华，岂会没有代价？这从一开始就是一场交易，没有任何人可以抗拒，包括我在内。你也不想娶安乐公主吗？哪个男子不想和自己心爱的女子在一起？我不会轻易妥协，如今不过是权宜之计。殿下娶了安乐公主，一定要好好的对待她，女儿家婚嫁关系着一辈子的幸福。那我的幸福呢？未央，我喜欢的是你。殿下，总有一天我会迎娶你做我的王妃。未央是很感激殿下的多次相帮，但是未央从未想过要嫁给殿下。从今天开始，你最好认清事实，这一辈子你只能成为我的女人，你喜欢的男人只能是我。如果你有其他的想法，
趁早打消。